去哪了？我领出来了。8万块。对啊，我刚好用。那些钱都去哪了？我会放回去啊，不会乱花，你放心，不要那么担心。我说这些钱都去哪了？不是跟你说不用担心的吗？我会放回去。我知道啊，没有我朋友跟我借的啦。他跟你讲了，你一定会乱骂。对，说现在诈骗很多，假投资很多。那、啊、你下一句要说什么？说我这些钱我朋友跟我借了就会跑路。我都知道你会讲什么，但是你不要把人心想得这么险，好不好？我知道你有你的经历，我知道，但是我不想要每天都活在人心险恶之中。对，这些钱也是我赚的，我怎么借是我的事情，你可以不要管吗？